大家好，上次一抽入一抽人品，是三选一，但好像没有就是获得好的东西哦。那这一次刚好遇到活动重办，有四个账号可以来测试一下，还有分析一下就是拿到的卡片，哪些卡片是比较适合入手的。那就让我们看下去吧。但是要先暂停一下。好，这里是符合资格可以参加活动的。那就来看一下，抽奖的结果如何？武则天夏娃。恩利儿，想一下哦。其实反杀姐来说已经有点四维，武则天算是一个比较速刷的魔族角色，但比起这样，比起来的话，应该是夏娃会比较合适。恩利儿的话，他是最新的那个遥古山族。但遥古山族我没有测试过，这样比起来的话，师婆其实也不用选了，夏侯淳更不用选，大概就是武则天、夏娃跟恩利尔三支下去做选择。那要是我的话，因为我的那个账号来说，现在是以刚好抽到了项羽为主，那其实我也不太需要。其实这三张有点都偏向队长啊，那比起舒服度或爽度来讲的话，我觉得我会选择夏娃，所以我们就这个账号选择了夏娃啊，确定。哦，人品到爆发，不是，这有点惨，居然是鸟而已，好吧，就是只有鸟，居然不是。那个魔法师登出，等我一下哦，我再登录另外一个账号。好，这个账号186等，有符合。哎，可不可以来一张黑金？来一张黑金？哎，可是这个账号好像是有秦始皇的账号。所以如果有秦皇的账号的话，这里好像，好吧，我觉得如果可以来一张，哎，什么都好了，青龟啦，贾比尔啦，然后或者是项羽也不错，想太多了，不过就让我们来试试看吧。来，第二次，你干嘛？哦，恩利尔真的很会出呢，又是师婆，这次比刚还要惨。那其实铁拐李女巫，好吧，这样这个真的是没有什么好选了，又只能选恩利尔当成那个。欸，我想一下那个账号。好像没有恩利尔，好吧，那就选恩利尔好了。那个账号就选择恩利尔，不然其他，我不知道。186的那个账号好像抽到的是遥古山族，那时候送好像抽到烂的，所以好吧，就恩利尔了。没有什么好疑惑的，因为其他的角色来讲，都是一些比较不会出现的那个不会上场的那个角色了，也没有什么好太犹豫的部分。好，两个账号都不是很好，那等我一下第三个账号。好哦。第三个账号来看一下，
拜托也来一张黑金吧，都第三个账号了。密额，好，这个妖谷山主真是夏娃哦。可我记得，这抽出来比较难犹豫的就是密额跟夏娃了。可是我记得我的那个账号里面，其实好像不要。不好意思哦，我来 check 一下。刚才 check 一下那个账号，其实我是有密额的哦。那我当然会选择夏娃，其他部分应该就是不做选择。但是如果你没有密额又没有夏娃的话，其实夏娃最近的出场率没有那么的高、哦，反而是密额，其实它的那个主动技哦，如果。以你没有密额跟那个夏娃来讲的话，原则上密额它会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。那第二我才推荐你选择夏娃。夏娃主要还是当队长出场，那密额其实可以身兼队长，又可以当成队员哦。而且最近密额放在队员里面就是。隐身作用加上背攻，其实是一张比较好的选择。那如果你没有两张都没有的情况之下，我觉得密尔会推荐你先选他，那再来才是夏娃。那因为我这账号里面没有夏娃，所以我当然会选择夏娃。好吧，那就最后一个主账号了。那就看，照截至目前为止，我觉得都是很非洲的感觉。不知，其实虽然说是五选一，但是烂的也更多了，没有什么太大差别，跟很多人的想法差不多。就是说不定即便给你十选一，你很非洲还是很非洲，烂的就是很烂。好，最后一个账号，已经登录了434天了。唉，这个账号登录那么久了，其实这里面我最想要的应该就是秦皇吧，因为其实上次石头够，但是犹豫着要抽项羽还是秦皇，但后来经过分析的感觉是抽项羽，所以我就把石头留下来去抽项羽。那我最想中的大概就是秦皇吧，因为铁扇的部分上次运气比较好，送的11抽里面就有铁扇，再加上本来我就有敖广，所以这个也没有送敖广。那如果没有铁扇的话，我觉得钻石啦、夏娃啦，或者是青龟啦都不错啦，因为我本来就有元兽夹逼了，所以我就觉得那只还好。三藏也是可以啦，那万一真的很衰的话，玛雅或者是那个庞贝也不错，庞贝。但原则上我觉得就是钻石，然后金龟，那个秦始皇，三藏，这几张长臂也可以，长臂也可以。这几张如果出来一张的话，夏娃也是可以啊，开个图鉴然后偶尔放出来放风一下。那我们就来看看到底会不会，来张比较我心目中想要的卡片。5、4、3、2、1，每次都按错。好，钻石有中，翡翠。好啦，那其实原则上我会选择钻石啦，因为钻石来讲，它可以当复制人，然后又可以当队长。翡翠也是建议，如果就妖精来说，其实琥珀也算不错的技能哦，它开起来好像跟。
就是心跟火。那翡翠的话，其实我没有研究，好像是一只常驻真伤的妖精角色吧。那如果在翡翠、钻石跟琥珀之间，我觉得如果你都没有，当然是选择钻石。如果你有钻石的话，那你不知道翡翠跟那个琥珀怎么选，我觉得就正常来讲，或许翡翠会比起琥珀还要再好一点。那其实你还有一个那个 OMS 可以，如果你还没自选还没选的话，那你就可以在那个 OMS 里面再选择另外一张妖精角色，帮你把那个妖精的卡池给做补齐哦。上次我记得我好像抽中的是零吧，结果我的零图鉴开了，他把我回收了，但是图鉴也开了，没有按掉。这一次人品一抽入魂，我觉得都没有很好，但是其实有刚好有中到一张我想要的钻石，也是算不错啦，不会说什么都没有啊，这样子吧。那就感谢大家。那不知道你有没有抽到你心目中想要的卡片呢？欢迎在下面留言。那如果你有想要就是你不知道有五张你要选哪一张的话，你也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，或许我可以给你个意见参考。但是就是你可以稍微的把你的卡片或队伍啊分享在下面，这样会比较容易知道说推荐你去选择哪一张卡片会比较好。那这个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咯，谢谢大家。